强风不停地吹，街上路树左摇右晃。只见一名妇人走在人行道上，就在下一秒，大树上超大树枝突然断裂，砰的一声掉下来，不偏不倚砸中妇人，造成她当场重心不稳摔倒，痛苦爬起身。巨大声响也让路过民众通通吓坏。啪着了啊！这树都掉下来，腐化了啦，腐蚀了啦。这风比较大，它就吹倒了。工程人员出动破坏器材，忙着清理掉落残枝。事发就在新北板桥文化路2段与文盛街口。周四中午将近下午1点，一棵将近3层楼高的榕树，疑似因为不敌强风，树枝突然断开掉落，刚好砸中路过民众。万幸的是，妇人仅肩颈擦伤，并无大碍，自行离开现场。但一旁就是校园，师生每天经过，还是觉得心嘎嘎。当然会担心那个啊。就怕后续还会造成影响，工作紧急将路树预防性锯断。杜苏芮台风带来一阵阵强风，没想到事隔半小时，板桥介寿公园附近一大棵路树突然轰的一声连根拔起倒了下来，超大棵树干就这么倾倒在2辆汽车中间，造成车辆钣金刮伤。警方获报到场封锁，紧急清除掉落枝叶。台风带来瞬间强风，提醒民众务必要多加小心安全。记者钟成亮、范雅乔新北报道。我是李玉璇，主播工作对我来说是1秒都不能松懈的战场，将撼动社会大众关心的议题清楚传达出来，更要求自己先是一名认真的记者，才是对观众负责的主播。更多新闻请锁定中视 YouTube 频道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并开启小铃铛哦。